我们先来看一看肺热型支气管炎。那么这四大症状啊，可以看一看啊。这个干咳无痰或者黄痰，干咳无痰或者黄痰，舌尖红、喉咙痛和发烧，这个是肺热支气管炎的四大症状啊。干咳无痰或者黄痰，舌尖红、喉咙痛啊，发烧。如果一个人他咳嗽无痰，就是说明里面的津液已经不足了。为什么会干咳无痰呢？因为肺里面有热，它把里面的热把肺的津液给蒸干了，蒸干它就会有干咳无痰。然后为什么会黄痰呢？因为有热，那个热度呢，它把津液变得粘稠，就是灼烧那个津液变得粘稠，它就会咳黄痰，或者痰中带血啊。那么舌尖红，这种是舌尖红啊，舌尖红看到吗？就是舌尖红的状态。好，那我们继续哈。或喉咙痛，因为喉咙有热，因为肺热，喉咙有热，那它会导致喉咙痛。那发烧，待会我们再说啊，发烧。那么中医认为哈，咳嗽是肺的一种本能反应，是一种自我保护机制啊，只能作为一个病位点，需要解决咳嗽，要找到咳嗽的原因，解决引起咳嗽的原因，肺脏才能清亮啊。那我为什么这个地方用清亮这个词呢？因为在中医里面，肺脏就像天空一样啊，它像天空一样，我们的水汽从地下上升到天空，天空呢它就会凝结成什么云，凝结成云之后呢，它就会下雨啊。那么我们的肺脏就像天空一样，一定要清亮啊，一定要清亮。那么我们的太阳呢，天空的太阳就像我们的心脏一样啊，我们的肺脏就是我们的天空，我们的心脏把肾里面的水，我们中医认为肾里面的水把它蒸上来哈，把它蒸上来到我们肺这个地方，滋润我们这个肺脏哈。只有天空里面肺脏的水是干干净净的，人才不会咳，呼吸才能通畅啊。若有痰，就像那个肺就会咳嗽哈。所以要把肺的垃圾给清除干净了，才能做到止咳的目的。大家看见抽烟的人哈，因为他肺里面总是有一些焦油啊，或者是一些肮脏的东西在肺里面，所以会一直咳嗽。它是肺的一个什么本能的自我保护机制，它想把那个垃圾给咳出来。但是呢，抽烟的人呢，他把那些焦油啊、那些垃圾啊、那个烟尘啊，全部在肺里面了，所以他咳不出来哈。OK。喉咙痛与不痛，喉咙干与不干是非常重要的病症哈，是非常重要的。喉咙干说明你喉咙的缺少津液哈，它缺少津液。我们的喉咙的话，一般会有很润、很湿润哈。有的人为什么说话久了会喉咙干，要喝点茶、喝点水润一下喉咙啊？因为我们中医讲话多伤气，话多伤津啊，就这个道理哈。所以喉咙一缺少津液，人的喉咙就会湿哑啊。所以呢，喉咙干就说明了喉咙缺少津液。喉咙痛代表有热毒，有热毒叫清肺热解热毒，简称什么？清热解毒啊。喉咙发干，说明此处的津液已经不足了。喉咙发干，津液不足，或者说有轻微的热，只是热不明显，只是这个热度不明显。然后呢，它只是把喉咙的水分蒸干了，只是热不明显它把喉咙蒸干。如果喉咙痛，说明热势已经干嘛？热势起来了，导致灼烧这个喉咙啊，它就会有喉咙痛啊。那么这个热是怎么来的？记住这个热是怎么来的？那么这个有一个很重要的哲学观念嘛，就自然观念啊，就自然嘛。我们学的都叫自然的科学，所有的科学都是被发现，大自然已经把这个规则和规律已经放在这个宇宙之间了啊。那我们只能去学习它认识规律啊，然后为人所用哈。大自然创造了生命形态的时候，就赋予每一个生命修复力系统啊。比如你割了一刀，对吧？任何医学只能帮你干嘛？消炎解毒，但愈合伤口要靠干嘛？靠自己啊，要靠自己的修复能力。所以，如果你给一个80岁的老人骨折了，他就干嘛？他很难恢复，而且会化脓。而如果你给一个青壮年骨折，他很快能修复。这就是人的修复力。修复力系统它会随着干嘛？会随着人的年纪的增加，修复系统的减弱，这是无法可以干嘛避免的哈，无法阻止的。所以人只能干嘛？减缓死亡，而不能阻止死亡，就是这个道理。这是大自然的道理啊。中医将修复力系统叫做正气哈，就是比较免疫力系统啊，修复力系统这种叫正气，就是一个比较笼统的概念，中医叫正气哈。那么正气是一种能量哈，它是一种能量。那么正气在人体中每天都在修复人体，因为人的身体里面其实每天都会产生炎症，或者和那个细胞和病毒在斗争哈，在杀灭病毒，因为人他本身有一定的病毒细菌在体内的，比如说你吃东西很脏的水果吃进肚子里面，那么我们人的正气就会去和病毒打交道，和细菌打交道，对吧？所以他每天都在修复人的机体。为什么有些人得了慢性病之后他会很累呢？因为他身体有炎症，那么人的正气就不断的在修复它，所以感觉很劳累啊。那么一旦身体某处有问题，人体的正气就被更多的调用到此处就会产生红肿热痛的感觉哈。这就是《黄帝内经》的气有余变化火的道理啊，就像一个什么意思？就像你在一个城堡里面，比如说在一个城池里面人的正气就相当于你只有50万的兵力，病毒一入侵起来，那么你这个50万的兵力就会调用10万的兵力去阻止那病毒，那么这个地方就会干嘛？在打仗，对吧？所以呢，正气它是一种我们中医讲的叫做一种热性的能量，是一种热性的载体啊，是一种热性的东西，是有能量的。所以当人的正气就像人的兵力过多的到一个城池能打仗的时候，那么正气它是一种有热性的东西，它就在那个地方聚集，一聚集之后呢，它就会干什么？就会产生红肿热痛的感觉，就会产生火。正气有余就变成火，就会灼烧那一处的那一处的组织或器官。因为大家想一想，只有用更多的火热的气才能杀灭病毒，因为火它能烧灭一切。所以呢，你人体有病毒了，它一定会升高温度，它就是为了干什么？把这个病毒和细菌给杀死。所以那地方一定会有热啊。所以呢，要治疗这种病呢，要用寒药清除多余的热。知道了这个道理，如果小儿
小儿出现了支气管炎、咳嗽、喉咙痛，然后喉咙干这种现象，咳黄痰说明有热了哈。要记住这几个症状哈，咳嗽、喉咙痛、喉咙干、咳黄痰，就说明已经有热了，就可以用含药的白布、金银花、连翘、牛蒡子、桔梗、鱼腥草、板蓝根、浙贝母、川贝母、蒲公英清除肺热哈。只要把肺热去除了，喉咙痛、喉咙干、咳嗽、咳黄痰的症状就自然解决。好，这个地方一定要注意哈，这个地方它有时候有人不会喉咙痛哈，有时候你可能不知道这个人是不是有这种喉咙痛的，就是可能有人不会喉咙痛。有的人可能不会有喉咙痛，但你看他咳痰啊，有没有喉咙干，或者有没有咳黄痰，或者是那个痰是痰少白黏啊，痰少白黏，痰少白黏，白黏。如果出现痰少白黏，就已经有热了，因为这个有热，它把那个痰煎灼，就是蒸干的比较更粘稠了啊，它就也是有热一种表现。那么我们就可以用这些白布、金银花、连翘、牛蒡子、桔梗、鱼腥草、板蓝根、浙贝母、川贝母、蒲公英这种去清除的肺热。只要肺热解除了，喉咙痛、喉咙干、咳嗽、咳黄痰的症状就自然解决，就是清除肺热，然后就是在清除肺热的基础上，然后它顺便的把这些症状全部解决了，对吧？喉咙痛、喉咙干、咳嗽、咳黄痰，这是一种肺热的表现。对，我们是这样的根，它的根在哪？它的根就在肺热。如果只是咳嗽，并没有喉咙痛、咳黄痰、喉咙发干的情况，那怎么判断是否是肺热呢？哈，也就是说没有喉咙痛，就人一讲的看病，医生我咳嗽，但是他也没喉咙痛，也没有咳黄痰，也没有喉咙发干，所以你要看他喉咙发干，他没有，有没有咳黄痰，他没有啊，也没有。那么怎么判断他是肺热呢？是否是肺热导致支气管炎呢？那么还有一个体征啊，一定要抓啊，就这个地方舌尖红。这地方一舌尖红啊，舌尖红，中医的上半部分我们中医都认为它是肺的部分啊，舌尖红，大家看啊，这里面哪个肺热最深呢？就这一个，看到没有？这个它已经出现了芒刺点，一点的草莓点，就说明它的热是很深啊，这个热是不太深哈。那么出现这种情况呢，如果你看到小孩子，不论是大人，你碰到这种情况呢，你同样可以用百部、金银花、连翘、牛蒡子、桔梗、鱼腥草、板蓝根、浙贝母、川贝母、蒲公英一起把那个热给去掉哈。舌尖越红，代表肺的热势越深。如果出现了舌尖红、发烧的情况，就需要用这些药啊，这些哈。我标一下，那么还要加上石膏，一定要加上石膏。那么石膏这个药很特殊啊，这个药可以清除肺热的基础上又可以退烧。记住啊，它可以清除肺热，它可以引起退烧，它就在肺热的基础上会引起退烧。那么对于舌尖红或者咳黄痰不发烧，也可以加点石膏清除肺热。这句话的意思就是石膏既可以清除肺热，又可以干什么？又可以清除什么？就可以清除发烧，就可以退烧啊，就这个思路了。如果它不发烧，舌尖红可不可以用石膏？一样可以用石膏啊，就这个道理哈。那么此处用石膏的思路也是中医用药的思路，舌与症状共同决定了用药啊，舌与症状共同决定了用药。有时候一个人舌尖红，他不咳嗽，他可不可以用石膏哈？先看一看什么情况哈。如果一个人他的舌尖红，可能会有肺热，可能干嘛会有肺脓肿啊？有时候需要借助西医的设备，舌尖红只是代表了什么？舌尖红只是代表了肺有热。如果他有脓肿，用什么呢？用石膏可不可以？可以，同样可以用石膏，但是可不可以用鱼腥草？可以，但是我们还要加上什么？叫冬瓜仁，还有芦根、桔梗这些药，把这个叫清热排脓啊。像冬瓜仁这种可以清热排脓。那么这种鱼腥草、板蓝根它只能清除肺热，它能不能排脓呢？它的排脓力量有限啊。像桔梗它也可以清除肺热，它能不能排脓？它也能排脓，但是排这个肺的脓肿的力量有限。我们要加什么？要加冬瓜仁哈，还有薏米仁哈，这些增加这种排脓的特性啊，就这个道理。所以呢，这个地方很重要，所以症状要共同决定用药啊。咳嗽、黄痰、发烧、舌尖红四大症状是肺热导致发烧的，导致的发烧可以用加石膏20到30克，石膏是最核心的功效，就是肺热引起的发烧的症状就用石膏啊。石膏最核心的功效就是肺热引起的发烧的，可以用石膏啊。如果肺有脓肿怎么办？肺有脓肿用什么？薏米仁对吧？薏米仁30克起，然后呢还有什么？可以用什么？冬瓜仁30克起啊。那么同样你要加上鱼腥草、板蓝根这种去肺热的药啊，量要加大，可以加这种鱼腥草可以加30克哈。OK。那么同样肺热同样可以用什么？可以用金银花、连翘、白布、牛蒡子这些药啊。但是如果肺引起就要用石膏，就要加点石膏哈。这样既可以退烧，也可以干嘛？清除肺热，可以快速解决发烧问题哈。好，这个就不需要这个了啊，大家能理解吗？如果你不发烧，你只用这些药，不用石膏，用这些药可不可以？可以，但是你就要加上石膏，可以快速的干嘛？解决这个发热的问题。因为孩子一发热，家长很担心的，所以可以加点石膏啊。OK。肺热没有喉咙痛，同样可以用牛蒡子哈。肺热没有喉咙痛，可以用牛蒡子啊。这个地方一定要注意哈。肺热，比如说你要牛蒡子，对不对？牛蒡子这个药，它同样可以干什么？牛蒡子这个药同样可以治疗肺热，但是如果喉咙痛，可以加上它哈。我再说一遍，如果你肺热咳嗽，那么同样可以加上牛蒡子。喉咙痛，你可以加牛蒡子，可以利咽啊，就是牛蒡子可以解决肺热引起的喉咙痛，可以加上牛蒡子啊。那么如果肺热喉咙不痛，可不可以加牛蒡子？同样可以，因为它的目的在于干嘛？清除肺热。至于肺热产生的其他病症，喉咙痛、咳黄痰，对吧？那么我们可以加相对应的药哈，相对应的这种增加清肺的药，因为肺热它就会导致什么？喉咙痛、咳黄痰，这就一些标症。那么它的本症是什么？它的本症就是什么？本症就是肺热啊。OK，也就是说，除了引起肺热，属于肺热范畴呢，我们都可以用那些白布啊、桔梗那些药啊。OK， 比如说有人为什么不会喉咙痛呢？因为他的肺热程度比较轻啊，所以他
这时候也不会引起舌尖红哈，咳嗽症状。肺热比较轻，它可能就是干嘛咳点白黏痰而已，所以它也不一定会有舌尖红这种症状。所以一定要知道它的病的机制哈。只要出现喉咙痛这种轻微症状，就可以用金花、连翘、蒲公英清热解毒啊，一样可以用啊，可以用这些药清热解毒啊。究其原因，因为这类药都有治疗咽喉疼痛的作用，这类药都是有治疗咽喉疼痛的作用而已哈，本质就，然后我们就扩大延伸，本来连翘可不可以治疗喉咙痛可以，金花可不可以可以哈，但是呢，他发现等到他就更中医他就更深层次的去思考，哦，这就是肺热啊，所以我们就是逻辑就自洽了，就认为金花能治疗肺热咳嗽啊。好，因为中药本身就是单纯的治疗某些症状的，本质来说就是辨病论治啊，这个思想叫辨病论治或者辨证论治啊，没有那么复杂的辨证论治的思想啊。也就是说，有时候我们中医治病，就它有什么症状，我们就治什么症状；有什么病，我们就治什么病，就这么简单啊。例如石膏就会药，哈。某人发烧、喉咙痛、咳嗽、咳黄痰、舌尖红，一个医生记录了这些体征后，用了石膏之后，咳嗽、发烧、不怕冷、咳黄痰、舌尖红这些症状全部好了，然后他就推论出了石膏有清肺热的理论，并且提出了干嘛？石膏是寒性的理论体系哈。那就中医就这么思考的，它是反推来的哈。它没有多神奇，它就一种反推的结果啊。我们再看麻黄这个药，麻黄这个药同样可以退烧啊，但它的退烧的4大症状是什么呢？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地方，咳嗽它这个叫怕冷啊，我标注一下，它有个怕冷，也就是说石膏这个药它干嘛？它退烧是什么呢？不怕冷，它是喉咙痛、咳黄痰，对吧？舌尖红这种肺热的表现。而麻黄这味药呢，它治疗咳嗽，它治疗发烧是出现个怕冷的症状啊。它就觉得如果那发烧它怕冷，我们就可以用麻黄治疗这种发烧的情况。那么如果发烧的情况可不用石膏呢哈？那么我们暂时就可以不用哈，因为如果它不怕冷的话，我们就不用石膏。如果它怕冷的话，我们用麻黄。麻黄就是治疗这些发烧怕冷的症状的，就是用麻黄啊。所以对于这些病的话，因为人体一生病的时候，它会表现出这些症状。出现这些症状的时候，古代的中医呢，古代的医生呢，他要找到一味药，他能去解决这种怕冷，然后又发烧这种情况啊，又咳嗽这种症状，所以他们选择了什么麻黄啊？那他们从这种病症里面发现这是干嘛？寒症，对吧？哦，是种寒症，那么表寒症哈，他就会用麻黄这味药去处理啊。也就是说，如果你的小孩子发烧，问他怕不怕冷？如果不怕冷，又干嘛？又咳黄痰，又喉咙痛的，就用干嘛？石膏是吧？加上石膏、金花、连翘、蒲公英啊，石膏量可以加大，加到20克到30克，金花呢可以用10克，连翘10克，蒲公英给它10克，然后它就好了。如果你小孩子发烧，你可以用麻黄这味药，但是用麻黄这味药的时候，你们一定要小心啊，不用小孩子的量不要用太大，用8克、6克到8克就可以了哈。OK， 那么对于黄痰而言，在中医体系对疾病的认知里，就代表有热哈，咳黄痰啊，就代表有热哈。发现这个关联关系的是长期经验累积的结果，能证明的方式就是用金花、吊贝母等啊，标注一下。自定义所谓的寒药，从而减轻喉咙疼痛、黄痰的情况，所以说是肺热啊。而本质来说呢，金花、吊贝母、牛蒡子对于治疗什么咽喉炎有一定的疗效，而不是完全的疗效。记得哈，金花、吊贝母、牛蒡子对于治疗咽喉疼痛有一定的疗效，而不是什么完全的疗效，且只能缓解，不能根治。若想根治，必须要提高自身的修复机能的能力，比如说你要健身啊，对吧？要吃好一点，对吧？你不能在经常潮湿的环境中生存。或者在阴暗潮湿的环境，或者经常在工作压力很大的环境。如果你在工作很大的压力环境，你身体也是受不了，你会产生其他的病症，对吧 ？OK， 所以中医开始的时候呢，并无寒热的概念，这也就是为什么啊，就是这些药治疗的时候并没有什么寒热的概念，它只是为了治疗一个疾病而已啊，所以并无寒热的概念，这也就是为什么中医体系里没有一个单纯治疗喉咙痛、咳黄痰的药是热药的原因啊。因为什么呢？因为中医认为寒者就热之，因为喉咙痛、咳黄痰，它本身就是中医认为就是一种热症，所以呢，我们要用寒药，对不对？寒药就是金花、吊贝母、牛蒡子去处理这种喉咙痛啊。好，那么在中医体系中呢，热又分什么虚热跟实热。在中医体系里面分为虚热和实热。虚的状态是什么状态？虚的状态是一种相对状态，而不是一种绝对状态哈。我再说一遍，虚的状态是一种相对状态，而不是一种绝对状态。比如咳嗽，咳有力就是虚，咳无力的状态就是一种主观感觉。虚表明人体修复能力能变差，治疗时间变长啊，有效率降低，复发率增加啊。就是你治疗的时候一虚，就比如说慢性支气管炎，这就是个虚症了。时间越久越虚啊，这个病时间越久就越虚。只要去慢性支气管炎或者是慢性病，这就是个虚症。所以这时候呢，它治疗时间就漫长，有效率就降低，复发率就会增加哈。虚的本质就是在体内存在病气，并且病气的破坏力强于人体的修复机能，所以治疗起来就比较漫长，而且导致久治不愈的原因就在于此。因为你修复能力已经不能去治愈这个病了。一个人能不能治病，不是医生的功能，而是你自己修复能力。如果一个人的化疗已经很瘦皮包骨了，如果能起死回生，我给你跪。因为他的修复能力已经干什么？已经很差了，对吧？所以这时候你看见人修复性很差，你先用干嘛？如果碰到修复性很差的，你先用药食补之啊，先要把他身体慢慢的强壮起来，让他身体机能恢复，我们再能给他下药去攻邪治病。如果你看一个癌症病人已经很憔悴了，你再用一些蜈蚣蝎子去治他的病，那你就是干嘛？你就是给自己自找麻烦。你想治你不是在治这种病，而是想在杀害他啊。所以像西内化疗哈，一个很虚弱了，就不要再建议化疗了，不要太相信医生的治疗方案啊。不要太相信医生的治疗方案啊！你要相信自己的修复的机能，才是能治疗疾病的一切的根本。好，那么肺热的表现有很多的方面，比如脉象的滑数，说明体内有热，从而导致气血
气血流动加快。但是 OK， 大家有没有想过什么叫脉的滑硕？就是你就是你感觉到脉很快，相当于你跑步对吧？因为我们的动脉对吧？我们的动脉血管，比如你跑很快，你心脏是不是跳很快？那你是很大的热量，对不对？那就你就摸你的脉就感觉很快，比如说一秒钟就1分钟啊，1分钟就超过了100次嘛，因为你跑步嘛，对吧？所以它1分钟就超过100次，你就觉得这个人有热哈。好，我再说一遍啊，如果你号脉号出的滑硕脉，说明体内有热。但是我告诉你哈，因为我们古人的时候发现了，有热的时候，如果你有热的时候会导致滑硕脉，但是滑硕脉并不代表这人体内有热。大伙能理解这个思维逻辑吗？好，再说一遍哈。比如说一个人对不对哈？你一个人哈，他脉象的，比如小孩子，他的脉就是比成年人滑硕很多啊。比如女孩子月经来的时候，她的脉就是快很多。你不能说这女孩子体内有热，理解吗？所以一定要四诊合参哈。脉象它是一个症状，就像一个咳嗽一样，一个症状哈，只能作为参考，不能作为绝对标准哈。就说如果你号出一个脉有滑硕，就是说明他体内有热，但是不会号脉，也可以通过其他症状反映哪里有热哈。其实哪个地方有热，你号脉号不出来，就知道你就有热，但哪有热，中医也不知道哈，也不知道该用何种用药，所以不要神话中医的脉诊，脉诊只是一个病症体征作为参考之用，大部分脉诊中医也是做样子而已，因为有些脉诊它不具备参考意义，不具备参考意义哈，要明确诊断还要靠西医的仪器，比如说一个人得了胆管结石，你号脉号得出来吗？你号不出来，对不对？那他也不口苦，对不对？有些人就胆管结石，他也不口苦，他也胆这个地方他也不痛，如果这个地方痛的时候有口苦，中医可能会认为什么啊？可能认为它是什么肝炎有热，但是这样子吗？有没有结石你不知道，你一定要借助西医的干嘛？你要借助西医的仪器去确定它到底有没有结石，因为这个脉诊它有时候看不出来。中医的弱项就在于中医的弱项在于什么？在它的诊疗比较粗糙啊，它诊断比较粗糙，我们也要借助那个西医的仪器去确定它到底有什么病。然后我们治疗的时候，因为中医的治疗在于它的治病能力强，它诊疗弱啊，它诊断力差啊。再说一遍啊，它的诊断力是比较差的。你叫个老中医号一个胆结石，你号得出来吗？号不出来。肾结石号不出来。很多人不要跟我杠啊，这件事哈。如果你中医的诊断如果延误别人病情，你负责不了。所以有些事情的时候，就是最好是人家去检查有出现什么结果的时候，我们中医在干嘛？就用药物去治疗，因为我们中医的擅长的是什么？用治病而不在于什么诊断。我们在于它治病而不在于诊断，理解吗？比如一个人有干嘛？有结石了，我们就知道用海金沙、用金钱草去治它。但如果你不知道，人家如果这个地方痛，你都不知道是不是有肝囊肿，或者是癌症，或者是什么情况，所以说不清楚，一定要去检查，对吧 ？OK。那么治病的话，可以选择中医的角度去治病哈。中医治病是没有问题的哈。中医第一没有副作用，第二疗效好。只要你用药准确、辨证准确、辨病准确，它一定有疗效哈。每一味中药都有特定的病症方向，比如金花使用的情况就是喉咙痛和黄痰、扁桃体肿大的时候就会用哈。我一般呢，如果出现这种扁桃体肿大这种情况，出现这种扁桃体肿大的时候呢，我就会用30克到40克金花起了哈。还有这种什么啊利咽的药，比如牛蒡子哈、牛蒡子、百步、桔梗这种去掉这种肺热的药哈。OK， 那么这种扁桃体肿大、红肿这种也是干嘛？它也是属于肺热的一个表现哈。它为什么属于肺热一种表现呢？我们看一看啊，为什么属于肺热一种表现？大家看那个手太阴肺经的这个图，大家看到了吗？这个手太阴肺经的这个图，这个地方它的循行路线，它从这个地方看到没有？它取大肠中焦这个地方啊，它在这地方绕了一圈，然后往这里走到咽喉这个地方，然后又从这里出来，看到没？啊，它的循行路线是这样子的啊。这个是《黄帝内经》讲的，这个循行路线的是2000多年前的啊，《黄帝内经》这本书讲的哈。好，那么大家看啊，这条是主线哈。其实这个经络上面它有很多细小的分支哈，你看不到对吧？很多细小的分支，你不知道，这个是2000多年前人们发现的这个哈，大家看了，这是为什么小孩子肺热发烧的时候，一定要是肺热发烧的时候，肺是不是有热，对不对？那么肺的热出不来呢，它就在咽喉上发炎，这个扁桃体会发炎，咽喉会发炎，因为它肺的热，它一定要从一个办法给地方给发出来啊，然后或者会发烧发热，因为它想把那个热给排出来。然后呢，我们中医怎么去处理这种发烧呢？就这个地方去，这地方放血，这样放血哈。所以肺有热的时候会通过经络达到咽喉之处。这个肺有热，它会通过这个达到咽喉之处啊，看到没有？咽喉是进入肺脏的要道，所以很多邪气进入人体必须经过咽喉啊。那么邪气进来之后呢，它就干嘛？那么咽喉是要道哈，因为它就像我们新冠一样，对吧？病毒啊，它就从人的口鼻而入，所以人为什么要戴一个口罩？你从口鼻而入的时候呢，那么这咽喉就相当于一个要塞，正是邪气病毒就会在这地方干什么？在这个地方会干嘛？打架哈。所以有没有发现很多新冠之后开始喉咙痛？为什么？因为邪气因为人的肺的正气在把这个邪气给堵它，不给它往肺里面走。为什么有些会得白肺病啊？有些人新冠之后人得白肺病，因为这个咽喉这地方正气扛不住了，它抵挡不了了，所以进入让它这炎症就会进入肺这地方成白肺病。这是该怎么治呢？它一样是种肺热，舌尖一样是肺热，怎么样？芦根、金花、板蓝根、白布、石膏啊、尾根这种，然后薏米仁啊这种冬瓜仁把这个脓给排出来哈，一定有效哈，100%一定有效啊！就是中医的，就是我们要理解中医的机理。比如说这种白肺病啊，出现咳喘、呼吸很困难、舌尖红，就出现了舌尖红这种情况。那么我们同样可以通过这种病机去治这种白肺病哈。OK， 那么不论是病毒或者细菌感染人体之后，人体会出现病态状态，中医统称为病臭的邪气哈。进入人体之后，病毒为了创造出适合自己的生存环境，一定会创造出适合自己的生存环境哈。所以在病症上就有特征表现哈，比如蚯蚓它一定会喜欢潮湿环境。每一种病毒都有它在进入人体之后最适合它发展生存空间啊，一定有的啊。
比如说病毒啊，比如说病毒性支气管炎出现了黄痰、咳有力、喉咙痛，说明这个病毒属于热性病毒或者热邪啊。又比如一个人发烧、怕冷、咳嗽、喉咙不痛，说明这是一个寒性病毒、寒邪啊。一个人发烧怕冷一个人开始发烧怕冷，说明这个病毒是个寒邪病毒。例如下阴的阴道的瘙痒、白带增多，就属于什么湿性病毒或者叫湿邪。有个人咳嗽并且痰多白稀，这也属于湿性病毒啊。或者叫做湿性的细菌，我们中医不管它的是不是湿性病毒或者细菌，我们只知道它这个病毒它喜欢什么啊？原来你在人体生存，你产生一个湿性的环境，然后或者寒性的环境，而我呢，只要把这个环境给清除掉了，那个病毒不适合生存，你这个地方你的病毒就不存在了，就像个蚯蚓对吧？它喜欢潮湿的地方，那我们就把那潮湿的环境给干掉，那就没有蚯蚓了嘛，是不是？比如说鱼，它喜欢池塘有水的地方对吧？那如果你把这池塘给没有了，鱼也没有生命了哈。因为病毒也是一个生命体，它也会为了更好的生存而在体内创造出适合自己的生存环境。所以西医看到的是病毒，而中医看到的是什么？病毒的不同属性。所以中医解决的是什么？病毒生存环境，而让病毒不适应环境，让病毒通过排汗、大便、小便的形式排出体外，从而达到治病的目的，而不是像西医一样去杀病毒本身啊，用对抗的方式杀死病毒或者细菌哈。病毒或者细菌就会产生耐药性或者变异，所以西药会不断的产生新的耐药性，以对抗病毒或者细菌耐药性。然而中医的治疗的自然法则就是你是热性病毒，我就用寒药啊。比如说你咳嗽咳黄痰是肺热，对不对？是肺热，那我们就干嘛？你是肺热病，你是肺热，你这个病毒它是个热性病毒，我们就干嘛用百步、金银花这种寒性的药来治你，对不对？寒的就热吃，比如寒痰，我们上节课讲的寒痰咳嗽，咳了很多白稀痰，那么一样，我们用什么热药呢？我们同样可以用什么？用橘红把这个干嘛寒的给去掉，对吧？好，湿的就燥之哈。比如说一个人，比如他咳痰，对吧？不是，我搞错了，寒的就热之哈。比如你一个人比较寒冷，对吧？他体内比较怕冷，那我们用什么？我们用附子治疗啊，我们就会用附子治疗哈。我们再看呐，如果一个湿的调子，比如一个人咳白黏痰、咳白稀痰哈，去咳那个白稀痰，咳了白稀痰的话，我们怎么办呢？咳了白稀痰，我们用橘红啊，这地方用橘红呢，就把它照那个肺的湿哈，虚则就补之。那你虚了啊，感觉跟病一样的，一动就动得气喘，动就不想动，我们用什么？我们用人参啊，那么本身来说就改变了疾病的生存环境，而达到自己的目的哈。比如小儿支气管炎的咳嗽症特点：久咳不愈、咳有力、痰少白黏或者痰黄，不易咳出。通过这些症状，就是否能判断出寒热的属性了哈。那么这个地方我就教大伙怎么去判断这个寒热属性哈。好，大家看了，痰少白黏可以大概的推断出咽喉有热。为什么会出现痰少白黏呢？是因为什么？把滋润咽喉的水分跟粘稠了，所以出现了粘稠一点的津液成痰，所以出现了痰少白黏。这是中医非常粗浅的道理哈。本质是不是这样？不知道哈。中医它只是一个取向别的思维哈，它的本质就是为了找出这个环境、这个病性到底是寒还是热的属性。痰少白黏就是因为有热邪炼液成痰啊，中医讲叫炼液成痰导致，所以要清除什么？要清除肺热啊。在中医体系里面，只要痰少白黏，就是喉咙有热，并且热邪干嘛煎灼喉咙的津液，导致痰少白黏啊，就能理解吗？因为喉咙有热啊，然后它把那个津液蒸干了，就像你煮一锅汤哈，煮一锅很粘稠的汤，它把那个汤给蒸干了，所以就会出现了痰少白黏哈。如果长期的热一直存在，就会导致什么这个热导致一直煎熬喉咙的津液，喉咙的津液就一直不足，这就是中医说的阴虚火旺啊。我们看这个支气管，看到没？这个地方叫咽喉炎，这是人的咽喉，对不对？那咽喉看到没有？就你看这个地方的颜色是不是和这边不一样？就咽喉炎哈，这个地方咽喉炎，是不是这个地方比较暗？没错吧？那地方比较暗啊。OK， 也就是说，你可以通过望诊来判断是否有热，不一定要通过号脉判断是否有热。有时候号脉也号不出来，它只是号脉只是一个体征啊，有时候不一定号脉，对吧？我们要一看就知道了，对吧？号脉主要是辨别一个人的特征而已，但是往往很多时候脉象或者舌象与一个人的长期的某种体质会导致特定的脉象。因为一个人他本身有的脉象，他就是这种痰湿体质哈有的脉象就是气郁体质，它本身就这种脉象的。所以呢，比如说气郁体质的脉偏咸，对吧？然后它其他症状不明显，所以你用药的时候只要兼顾它的这个体质，用柴胡一些药，能理解吗？大伙能理解吗？就说这个舌象和脉象有的人就经常就吃什么油甘厚味，总先吃夜宵喝酒，导致舌苔很厚腻导致这个舌苔很厚腻。那你治这个病的时候，难道你就会认为它是什么？没有哈。有时候人体的一些症状，人体的体质，人的体质的舌象和脉象会掩盖他的病情因为现代人他不单纯现在不像古代人日出而作，日落而息，所以他的脉象很单纯。现代人各种情志忧于内，对吧？好吃的好玩的都玩了一遍，尤其是各种咖啡各种西药又乱吃，所以导致他的机体很混乱，所以他的脉象和舌象不一定准的所以只能作为参考，不能作为主要判断依据对这种气管炎。这气管炎看没有？咽弓暗红，这地方会有咳嗽，痰少白黏，总感觉喉咙少量痰，不易咳出。此处的痰液痰少而黏，原因是有火热的邪气火热煎熬咽喉部的水液，然后导致看没有痰色变得粘稠，这就是因为有热邪咽弓炎的发案，中医认为是阴虚火旺。此处的阴虚是指的什么？就是咽喉长期有火，一直煎熬咽喉的津液。我们把咽喉的津液叫什么？叫阴叫阴，就有形的东西可以看得到的东西就叫阴
叫阴，阴虚就是喉咙的津液不足了。中医的这个阴，它有很多种解释啊，它是一种代称，是一种代指啊。那么我们这阴就叫做这种咽喉部的津液亏虚啊，津液我们全叫阴虚。那么就是你看大家看了，这个地方是很红，对不对？地方已经有火热了，没有错吧？这个地方是不是已经有火热了？这个地方是不是已经开始有火？它的火已经干嘛？灼烧到这些颜色都发红了，所以它一直在这个地方灼烧，所以一直很红啊，所以一直煎熬，它就一直煎熬喉咙的津液啊。那么会导致津液不足，对不对？不足状态就是虚啊。阴就是指这个津液，刚才已经说了哈，所以才导致慢性的咽喉炎或者支气管炎。所以对于慢性咽喉炎，既要清火，又要补充津的津液。对这种虚热，这种虚热就是长期有火去不掉了哈，长期的有火去不掉，然后又导致喉咙的津液不足，我们叫做虚热。这个热一直存在，我再说一遍，这个热一直存在啊，然后去不掉，然后又灼烧了这个喉咙部的阴的这个水分，所以叫做虚热。虚就是喉咙的津液不足了，然后又有热，导致咽喉炎咳嗽症状，可以用沙参全参这两个药哈。沙参全参这个药呢，既可以清于这个多余的火热，又可以补充津喉的这个津液哈。在传统医学认为，沙参全参既可以清肺的虚火，清掉这个虚火啊。这个虚火是怎么来的？这虚火是因为干嘛？长期的这个火在地方去不掉，长期去它一直有火这个地方哈，所以呢就可以用所以又可以滋润咽喉部的津液，从而达到治病的目的。同样可以配伍麦冬啊，麦冬这几个药都很有用哈。所以你碰到这种咽功发暗的，你就可以用这种麦冬哈。中医认为麦冬也是一种滋阴药哈，可以补充咽喉的津液，同时可以配伍你看啦，同时可以滋润咽喉的津液，同样可以配伍黄芪这种清除肺的药哈。配伍黄芩、鱼腥草、浙贝母等清热咽喉的药，就会加快疗效啊。除了降火清除咳嗽的状态呢，就会减轻哈，就会减轻。这就是中医的看病思维，它不一定号脉，你要看的时候知道它的病机就可以了。好，我们再看一看我们再看这种叫咽喉壁的淋巴粒泡增生，看到了吗？咽喉部的淋巴粒泡增生，很多小孩子咳嗽久1-2个月，他就会这样子的啊。那么同样这也是肺热一种表现啊。那么它和这个咽喉这个地方它没有什么区别了，是吧？这个扁桃体发炎它没有什么区别，没有错吧？好，这个地方叫做咽喉壁淋巴粒泡增生啊，咽喉壁淋巴粒泡增生，它会长这样子，也是肺有热的表现，红肿热痛的现象。同样可以用这几个药配伍，然后呢配伍玄参、沙参滋阴清热，这叫同疫病，干嘛同治？西医检查这种病，它就又给你取个名字的，搞得很复杂。我们这都属于一个肺热系统，为什么属于肺的一部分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张图，理解了吗？肺热这个地方，它这个经脉就这么锁过的啊，好。那么我们再看那么对于咽喉壁的淋巴粒泡增生，可以按照如下处方：金黄20克，连翘牛蒡，这就清肺热的药，没有错吧？加上一个什么玄参，清这个肺的虚热哈，然后既可以补充喉咙的阴液，又可以干什么？又可以干什么？又可以清它的虚火啊。那么我们可以想简单点，就开2个药：桔梗、玄参啊。配伍处方的原则就是清热滋阴即可，就没有了啊，理解了吗？好，我们这节课先到这里先。